不开心。马桶，你咋了？心情不好呀？别着急，一会儿保证让你精神百倍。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马桶的逗比狗生。今天呢，我打算戴个面具啊，一个狼的面具来吓马桶，看它是啥反应。现在我去准备一下，一会儿呢，我从屋里面悄悄的出来，看马桶看到之后是啥反应。不是傻屌，在大街招摇。不是傻屌，孩子在大街乱跑。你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吓得他一激灵，小黑害怕了。小黑，小黑，你害怕啥来着？丢丢，丢丢。小黑吓得，小黑，小黑吓跑了。马桶就是喜新厌旧，他看到个啥，只要是他见过的，他就没兴趣了；但是他没见过，他就有兴趣。永远都是这样，马桶。得，马桶他们不搭理你，咋办？尴尬不尴尬？还要吃了你，马桶。马桶，你跟这个狼比比，你们俩谁白？吓得胳膊耷拉下来。小黑挺那个麻利的，小黑，神经病，躺地上了又。被他锁喉了吧？你被他锁喉了吧？哈哈哈哈哈！